这个娃今天又请假了，昨天整个后半夜都在咳。大伯的感冒才好，现在又轮到这个小家伙了，真的是轮番上阵呢。早上带他去药店拿了点药，现在这个节骨眼上也不敢随便带他去医院了。我前2天才刷到一个新闻，说的是下个月将会迎来儿童支原体感染高峰。我当时跟老刘还盘算，要不然他在家里蹲1个月，结果不知道中招了没有。反正昨天咳得挺严重的。爷爷在不在这里？啊，西西啊，爷爷问你怎么没上学？干嘛去啦？不要棍子，快来！跳了8弹呢，一早上跳了8弹水，把它全浇了。这个稻草人安在这里还蛮有用啊，你看野猪都不敢来了。扯回去吃，这估计要好几颗才能炒一盘呢。医院太多人了，不敢带他去医院，拿了点雾化的药。前晚上他还不在咳呀？他昨天晚上后半夜一直在咳。那昨晚上洗澡，我看他颈子也是疼。啊？期待什么吗？期待那有大粪。哪里有大粪？影响肠子。那里不是有养鸡场吗？搞点鸡粪。哎，别搞的。鸡粪跟那个大粪都不同。鸡粪它还对那个这所有化学肥料那个它还是反应。去端你的饭去啊！爷爷给我端。爷爷给你端呐。你老娃子结婚，但是我还给干饭，我都给杀了。这等好哦。哎呀，我们的碗都来了啊，西西没碗啊。豆腐还是没得老豆腐好吃，没豆腐。先吃饭，等会儿再喝。等一会儿。热了吗？先吃饭啊。现在大伯去另外一片菜地浇水了啊，西西非要拿上他的小水壶一起去给他爷爷浇水。水不要搞家里了，昨天后半夜是不是装的呀？啊？不是。你不上学，医生都没有听你咳啊。今天给爷爷把菜地浇完了才能回去啊。你不上学总要干点事吧？对。慢点跑啊。爷爷呢？爷爷在哪里啊？哦，你爷爷水都还没有提过来。你过来，你过来。哎，我们的老鹰呢？老鹰怎么不动了呀？我也不知道。你这是给你爷爷增加了工作量呢啊！我要踩了啊！不踩了，菜了。这全部要浇吗？
热掉，开始了。哎，只能一个地方出水啊，别让它从上面漏出来了，上面漏出来了。后面几天都不下雨，天天要给爷爷来浇水了。也多浇一点。干活要仔细一点。哎，浇哪去啦？胡萝卜也要加，那怎么那啥都有胡萝卜呢？等你浇了之后，它才长大了才能吃啊。我再浇了呀。嗯，是喜欢上学还是喜欢到地里来干活呀？弟弟来干活。哦，大伯，你说他昨天后半夜一直咳都没停过，今天白天我都没有听他咳一声的，怎么回事啊？他装的。我也说不到，昨天晚上可没当咳啊。他就是昨天晚上嘛，后半夜一直咳咳，我说哎呀，今天我怎么回事？这个一直咳，估计还上不了学了。前晚上你可晓得他咳是咳的不那咳的。啊，他之前偶尔咳几声嘛。有蚊子啊！你走动着浇，不要走太快了。这一块每个地方都要浇湿的了呀，西西。晚风间，金风玉露。